如果你在海边被这个东西咬住的话，你能撑多久呢？这可不是塑料玩具，它叫尊海鞘，它们最长能长到20厘米，是一种长相奇特且透明的胶质海洋生物。这东西头部和尾部都有一个开口，通过收缩身体，将水从身后端的开口喷出，从而产生反作用力，推进身体前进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东西对人类完全没有危害，但不可以食用，因为从未有人吃过这种东西。但缺点就是它非常脆弱，难以用传统的网具捕捞，常通过水下机器人或潜水员才能观察到。这种尊海鞘不分公母，还能自我复制，它们非常的聪明，在深海它们会自动发光，这种行为是为了吸引浮游生物，它们能通过吸入海水过滤掉其中的微粒。一只尊海鞘每小时能过滤掉数升的海水，效率极高。如果你在海边捡到这个东西，一定要放回大海，因为这个东西对人类没有任何作用。那么你认为呢？